团结也不存在，民族团结也不存在。为什么现在他们说民族团结好？民族团结好，广东的事情什么事情？民族团结好，今天的7月5号的事情什么事情？你们看看，昨天那个当兵的，那个当兵的查了几千个维吾尔族，黑夜关灯9点钟关灯，9点钟就1点钟2点钟查了几千个维吾尔族，德国犹太人查了1样半上查完了，查完了以后那个中间汉族人也有，维族人也有，早上拿出来了我们汉族同胞们的尸体，而且他们的受伤的人，我很同情，汉族人也不应该死，维族人也不应该死，他们为什么就这个样子？你们看7月5号哪个一个维吾尔族的手上有一个东西，什么都没有，都是女人抱娃娃的，都是小娃娃的年轻人学生的，而且全部唱机关枪，装甲车那个 Browning， 那个是共产党说的，维吾尔族什么都没有，啥样子啥人，那个是那个捣乱的人都是安全城的人，他们安排的，因为我们的和平的出来的那个有心，他们就是迫害中间打进去安全城的本团的人，那个穿了这个那个你们一样我们一样衣服换，就这样子捣乱了，几千个维吾尔族，广东人那么生那么黑吗？我不相信，因为我4年广东做买卖做过，广东人不会那个样子打维吾尔族的，那个800个维吾尔族，他们逼了带广东带去了，我们新疆维吾尔自治区，我们 Eastern Turkestan， 我们自己有工作，我们有自己的地皮，我们有自己的家乡，我们有自己的房子，他们逼了我们到广东去，逼了我们的年轻到上海去，逼了他们不愿意去，他们带去的时候他们打他了，他们打了吗？我不相信，他们都是当兵，打的人当兵捣乱出来那个群众，他们打死了以后，新疆的维吾尔自治区，新疆维吾尔自治区的维族人800个人的3个星期有的话，2000多个星期有，他们出来了就行，有什么不好的？他们和平的方式有兴趣来了，有兴趣来了以后，今天做了这个，今天你们看这个他们的戏，他们的荧幕，全中国人现在热比啊、垮点世界大会，新疆这个样子捣乱了，不是我捣乱了，中国共产党反正有一个荧幕，那个荧幕汉族人也上当了，维吾尔族也上当了，所以我们全世界的人共同起来，全中国的每一个民族共同起来，我们眼睛好好的打开。共产党必须要和平，共产党不需要民族团结，我们需要，因为我们需要和平。我们60年代维吾尔族每一天每一刻，我们念这个和平。我的一个家的人4个人劳改队，我老公新疆大学毕业，21岁当劳改队9年，我6年，我的2个儿子，每一个维吾尔族的家里有2个3个人当劳改队去，每一个维吾尔族枪毙的一个家里没有枪毙的人没有。共产党为什么压迫我们？为什么枪毙我们？为什么抓我们？他们听听看，这个民族的有什么要求？他们听听看，我们喊什么？我们要什么？我们要求什么？他听听看。他昨天说日本鬼子压迫我们了，他昨天说共产党天天宣战，他什么鬼子现在？共产党是什么鬼子现在？压迫我们，他听见了吗？我们有生活的人，共产党不允许维吾尔族经济发展，不允许我们教育发展，不允许我们自己的语言说话，
不允许我们的文化发展，他们想办法推我们，想办法毁灭我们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你们是人类，我们也是个人类。你们看，一个民族毁灭一个民族，毁灭你们，你们同意不同意？毁灭我们也不同意。我们活下去，我们的要求不高，我们活下去。我们需要真正的民族团结，我们需要真正的和平。所以今天我来在这儿，全中国的汉族人对你们的苦头上听见我的声音。我不迫害中国民族的民族团结，我很同情汉族人死的也，我的人就是我的娃娃，汉族人我一个母亲，维族人死的也我的人，我一个妈妈。不过共产党需要一批 radical 的人，共产党需要就这么个样子，民族分裂教育的人。你这个单棒打出来的，那个棒棒子打出来，棒棒子，那个棒棒子拿出来的汉人，你看一下，我不相信他们是群众，他们都是当兵，他穿的是群众的衣服。大维族人就这个样子出来，他们不同情维族人吗？维族人新疆维吾尔自治区 Eastern Turkestan 就是我们的内地区的汉族人区，我们过去区的汉族人跟我们一点好。现在去的为什么反对？你们宣传。共产党从来没有听过提巴特人的话，共产党从来没有听过维吾尔族的要求。共产党已经毁灭完了内蒙的人，共产党准备毁灭提巴特人维吾尔族，我们绝对不允许。你们也不要允许，不允许。我们也一个花，你们也一个花。提巴特人也一个漂亮的花，维吾尔族也是一个漂亮的花。汉族人也一个漂亮的话，我们都一起我们自己的文化拿出来，自己的和平拿出来，安定、稳定、好好的过日子。不过共产党从来没有给过，60年代没有给过，所以我反对共产党。我答应过共产党，劳改队，因为我那个时候压活，我快死了，我不想死。我不想死，共产党我答应过，我说话算话，我听共产党的话，我就是出来了一会儿我不说一句话，我答应过，我发誓过。如果我说话不算话，为什么说话不算话？我没有迫害过民族团结，我没有侮辱过中国人，我真正的共产党的正面貌我打开世界了，为了中国人的稳定，为了汉族人的，为了提巴特人的。为了维吾尔族的稳定，全民族的稳定做奋斗。所以你们有些话共产党的宣传是假的。还有一个姐妹，我还有一个例子说一下你们。共产党昨天一个宣传有的，一个当兵的汉族当兵的，一个维吾尔族女人包的呢，他请的呢。你看你看现在新疆哈市的、新疆乌鲁木齐的民族团结特别好，他们请了。哎呀，我太想这个当兵，我太喜欢当兵。你昨天杀了你的姐姐，昨天杀了你的爸爸，昨天杀了你的爷爷，你今天请他吗？这个是真的吗？你们看一下他们的假面貌，你们看他的宣传很恶心，我特别恶心他的宣传。新疆维吾尔族现在谁呀这个样子不当兵的事情不会干的，他汉家也不会干的，因为他杀的人特别多。现在他宣传是190多个人，这个是假的。他几千个维吾尔族已经毁灭完了，几万个维吾尔族已经抓完了，帮你们的训练民族，帮你们的维吾尔族，帮你们提巴特族，我们这个中国共产党一起奋斗反对，改变中国的面貌。谢谢。